这是买蜡烛，这个蜡烛设计的特别好，中间这个是蜡芯儿，然后它是用一个玻璃杯装着的，然后它下面写着警告 ：Warning, burn within sight，在视野之内点燃，保持远离易燃物，远离儿童，修剪蜡烛的芯儿到0.25英寸，在每次点燃之前啊，意思说每次点之前呢，都要把这个蜡烛芯儿修剪到2.5英寸那么长。哎呀，这一天咳嗽了，挺好，这1美元一个啊，打算买一个蜡烛。你在国内的时候，蜡烛都不是这样的，它会燃烧的时候也掉这个蜡的液体啊，这个挺好啊，有这个它就不会掉了啊，所以挺好啊。行，搁这里了，挺好，再见了，继续购物。